这个在周末的时候，北京发现了有奥密克戎的这个病例啊。这东西真是刚看到消息的时候还是长叹一声啊，等还是很难躲得掉，来了的就服从安排，积极应对吧。怎么办呢？北京的进京已经是很严了啊。这两天正在查，看看这个病例是后续的一些情况啊。好继续咱们的耳内镜操作啊。开场的一个普通的叮咛啊，就是一个简单的叮咛顺色啊，一些松散的叮咛块。这个跟他日常是不是积极主动的清理没有关系啊。外耳道的皮肤分泌功能旺盛，然后叮咛产生的量多啊，然后自洁功能相应的没跟上，就形成了目前这个局面啊。这种体质下，如果自己用棉签或者挖耳勺子清理啊，不仅没有效果，反而容易造成损伤。多数人不是这样啊，因为有很多粉丝朋友看了以后看了视频以后，以为是每个人都需要，其实不是啊。这个话已经反复说过非常多次了。多数人不需要啊，像在视频当中的是少数特例。有一部分是疾病啊，像外耳道胆脂瘤啊，包括像眼前的这是一个中耳胆脂瘤手术以后啊，他的外耳道后壁被电钻切开了，然后把藏在骨骼深处的胆脂瘤中耳胆脂瘤清理掉。这个是一个中耳胆脂瘤手术以后的清理。刚才说到只有少数有疾病像有外耳道的一些疾病，胆脂瘤也好其实叮咛栓塞我老觉得这个东西怎么说呢，跟咱们传统意义上认为的疾病还是不太一样的那些才需要去由医生刻意的去操作其他的绝大多数，至少90%以上的人的外耳道不需要任何的处理这个病例也是在手术后每年定期的清理。它这个手术以后，这些区域都已经不是正常的外耳道的皮肤了之前早些前有观众朋友留言说觉得这种像接这个伤疤，意思呢有一点像。接伤疤呢还能够，它也有个头就是说它的区域这个损伤区域的皮肤正常愈合以后就不需要再接了。而像这种中耳胆脂瘤手术以后它的这个外耳道骨骼表面覆盖的已经不是原来正常的皮肤，而是一些新再生的一些上皮组织。这些上皮组织呢没有自洁功能它就定期会形成这种干痂，只能手动清理这自己更不可能清理了，这个里边空间非常大，别说自己了，如果不使用耳内镜仅仅是用肉眼操作都非常的困难这个干痂掀起来以后基底上有一些微小的一些小血管会破损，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这底下是修复的骨膜，已经完全塌陷。这侧的中耳，其实中耳已经基本上被破坏殆尽了中耳的结构基本上都没了，听骨也看不出新骨的形态了。家里人描述可能是放了人工听骨，但是
没有看到人工听骨的，有可能已经是脱出了。这种属于一种中耳乳突根治手术啊，一层一层的再把这个干壳再给它掀下来啊。它底下这个新生的这个上皮非常的薄，一些微小的血管就在里边，稍微一动就会有一些小的血管丝儿跟头发丝儿粗细差不多的小血管会有些轻微的破损。这个后期破损的小血管会自然的愈合好，一个中耳胆脂瘤手术以后的创面的一个清理啊。目前还没有哪种药物说或者是哪种手术方式能够一劳永逸。当然现在有些医生有一种就手术当中把这个后壁切除了，在手术结束以后把这个外耳道后壁重新恢复，这个缩小它的腔隙，尽量保留它原先的外耳道的皮肤。但是这样倒是有个好处，就以后可以不用定期的清理了。但是也有一个缺点，就是把这个腔隙关闭以后，它身方如果再有一些角化的或者胆脂瘤的组织出现那么通过内镜就无法看到。所以这种叫闭合式技术那有一部分如果 CT 觉得有异常，还需要再打开清理，这就比较头疼了有一部分可以做到以后不需要再去2次手术的探查。所以这个开放有开放的好处关闭也有关闭的好处，各有优缺点吧，看具体的病例来决定。这是一个真菌的病例外耳道的真菌壳真菌这就是妥妥的属于疾病类了因为它有一个病原体的侵入，然后会形成一些病理的改变，那个需要手动的清理，然后局部再使用抗真菌的软膏。内镜可以做到一些比较精准的操作这几天咱们西安的基本上进入尾声了也是个位数越来越少。河南也在降低下降的过程当中从几十例这种再往下走。天津还处于焦灼阶段天津每天但是天津的好处就是还是比较局限京南地区我看其他地区量非常的少这也是一个好的消息，连续1周没有像4周的这种明显的大面积的这种新的发现局限在当地的一个相对狭窄的一个区域。北京刚刚开始，哎呀，离新年越来越近了希望同志们稳住既来之则安之吧。2年了这2年这隔三差五的视频里就要提到这个疫情的消息记得2020年年初最重那会儿当时医院停诊了1个多月，好像是将近快2个月。我印象是春节开始的嘛，春节停了以后，一直到4月份才正式的恢复。期间就在家里每天就待在家里，那段时间倒是天天把以前库存的视频再
倒屋来跟大家再聊啊。2年了，希望今年春节能够好一些吧。小的干片啊，这种真菌呢，除了在外耳道一层以外啊，鼓膜表面也有一层。这个东西，一点点接啊，得花点耐心去给它接下来，或者是说，泡一泡啊，然后拿负压吸引器往下吸都可以。如果能够接的话，相对好一些，因为这个负压吸引器呢，它是一个真空的抽吸嘛，一吸的话，有些人会出现短时的眩晕啊，很不舒服。好啊，基本上大体的结束啊。刚才这个再处理一下啊，第二页再清洗一下，可以就上药膏了啊。这个是之前的一个病例啊，真菌的一个病例。用完药膏1周以后啊，